好像手套箱这边有个异响，现在是松弛状态。好，往上顶住隔板，哎，有区别吧？是吧？马拉链了，咱现在先帮陈先生打到平台车。这个客户呢，老粉，以前财富的同事，买了我们2台车了。这台车子是买的是，杭州买的一台535，买完了过后呢，车子运到上海来上牌，上完牌照还没提车，想让我帮他看一看这个车子有没有什么值得准备的问题，然后可能心里比较放心吧。正好今天下午有空，走，敲下去。短板，标走短板535。哇，戴着口罩都能识别，戴着口罩都能识别，哦，高级。今天上午反正那个中午照片上那几个地方都剪到了哈。那个一个是中控台、屏幕、中央扶手、座椅轮儿这几个清洁哦，行，很到位，比今天中午的时候到位多了。开这种已经卖出去的车子，心里特别慌，万一刮了蹭了，客户都找我退车的。哎，你感觉到有点真没？有一点点。还有那个发动机的机脚，发动机机脚有点半摔的感觉。800转就好了，900转就好了。哦，900转非常好。哦，一点不抖，一点不抖，一点不震。哦，现在又震起来了。机脚估计要换了。那看接受度吧。要是我的话，买一台 L6的车，我迟早要换的话，那我就早点换。我发现好像手套箱这边有个异响，现在是松弛状态。好，往上顶住隔板，哎，有区别吧？是吧？这里面有个隔板。隔板可能这隔板里头也许有根线碰了或者是什么松的，导致响声。一关主驾驶车门的话，这个地方就会响。这我估计过一个什么大的坑、大的沟，嘣颠一下，那个地方也会响。哎，关手套箱的时候也响。那这个回头让那个垃圾佬，让张亮帮忙看看这个手套箱里上面的护板。哪个地方可以固定一下，不要让它这么响。今天中午我看这台车的时候，有几个小地方没有清洁的特别好。一个是那个屏幕上面有些那个毛巾还比较脏，擦过的痕迹。然后包括这些亮面上面现在已经擦干净了。还有就是这一块皮革上面有一些脏的东西，那个极客刚才也把它处理干净了，现在就比刚才好很多。接下来我们去路试看看这台车子上路的表现，底盘的质感怎么样。现在的里程是多少？我现在里程是10万公里，100638。哦，535的方向盘比那个525、520明显要沉重啊！方向盘正，轻微、非常轻微的偏右一点点。不过 OK， 没问题，误差范围以内，减震还行啊，过坑，没有松旷感。待会儿下来看看底盘，看看减震器。10万公里，估计还是有一些目视可见的影响，比如说什么防尘套，不回味啊，老化呀，缓冲胶老化呀之类的。这个车子一开出来就不像是有毛病的车子。其实这一款车要是配那个哈曼卡顿就太爽了，都535了。买车还是要买燃油车呀！你这冬天开燃油车多暖和呀！你看我们就开出来这一瞬间，车里面像烤箱一样。这还没敢调的最大风量和那个最高温度呢。从脚
往全身热，还不用担心影响续航。反正燃油车就是这样啊，用不完的全是热，随便用。那以前我们上这个课的时候，老师跟我们讲的，平均的有效的有用功大概占比是10%，90%都是热。热内燃机的最高效率40%左右嘛，这个也只是在某些特定工况才能够实现的。你要带上什么低速啊、拥堵啊、原地怠速啊、热车啊，还有小负荷，算起来的话，我估计可能对于这种车10%都不到，那90%都可以去供暖。哇，这个变速箱换挡还是比较运动的，不像那些525一样是那种讲究舒适性为主的，能感觉到它一下咚再换挡。最温和的只有 normal， 没有那个往下面那个 eco 了。我太失望了，试一圈都没有发现什么问题啊，除了刚才说的那个发动机机脚处于那种可换可不换的状态，这个到时候让客户自己纠结一下。说不定客户提车回去开个2个月就发现新的问题了。那得开到2个月再出问题，这个是常事啊，是车总会坏呀。买个新车回去开一开，开到这个年头了也会时不时的出问题。但是出完问题过后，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你得知道什么问题，怎么回事儿，修的时候哪些地方是必要的，千万别一个小问题让别人给你忽悠成大问题修的。我们其实卖二手车最怕这个，卖出去的车子客户拿到手过后用一段时间有问题，然后在当地修理厂一去，哇，那可是肉送到砧板上的感觉啊！客户本来自己也不是车主，之前的这些信息都是不对称的，然后修理工呢就往大里说，下注，然后再砍一刀。最怕这个，最怕这个。你说这个时候客户信谁的？客户也有理由不信我们的。买一台宝马呀，尤其这种操控啊、驾驭为主的，我觉得还是越紧实越好，越没异响，越不松垮越好。这个东西呢，就看车主的自我发现能力了。要求高的啊，或者说是像我这种，就把这种找异响作为一种乐趣，发现异响，找到源头，找到原因，再把它治了。这一条线下来，你就会感觉，哇，我的车又升级了。这些像大众也是异响特别多的。以前我开那大众，全身上下，我列了一张表，我整了45个异响。但是它的乐趣就在于，你整完一个，它又冒出一个，整完一个又冒出一个，为啥呢？因为它这些异响跟异响之间，实际上它的吸引你的那个程度啊，是互相覆盖的。你只是把最出挑的那个出头鸟给它干掉了。世间安静一瞬间，你就发现哦，原来它下面还藏着另外一个异响，那你就不断的找。而且大众这个车子啊，我们老那种大众，它那个卡子呢是时不时会松掉的，随着年份的增加。也就是说，你不断的有新冒出来的异响，永远在跟异响作对。这种快乐，只有自己实践过才能体会。而且这个玩意儿还随着季节、气温、车里空调打出来的温度和路面的这个颠簸程度而异，永远都有得玩。我觉得玩二手车的一大乐趣吧，制造问题、发现问题、解决问题。上次来了一个糯粉参观，说我们车间的这个动线设计的不太好。不是说车间整个公司的动线设计都不太好。他说好的动线应该是车子进来清洗进准备车间出来拍照过后，然后就进那个停车场，听上去确实是很爽。我说但是我们的车子得反复的路试，反复的检查，反复的解决问题，所以要在某2个环节之间动来动去，然后他才OK，他才说那你们这个确实比较折腾，那这个动线完全没有意义。
是啊，你看我们的钥匙领用记录，一台车子进来到上家销售，那个领用记录谁领了谁还了，谁领了谁还了，有出现20多行，然后这个车子才到销售的那个环节，所以动线对我们来说没意义。哎，开了吗？看有个盖儿开了吗？小盒子盖儿那个限速接头，待会儿让亮哥给它摁上。哦，那个我不知道你拍得到不？这个缓冲胶有点，确实缓冲胶有点老化了。不过这个问题我觉得不用换，减震没有渗油嘛。换个缓冲胶的工作量跟换减震是一样的。还是等减震渗油了过后再换吧，而且缓冲胶必须得是在极限工作状态下才能用得到。路面条件比较好的城市使用缓冲胶一辈子用。刹车片你估计还剩多少？这车啊，我估计是第2副还剩一半。第2副还剩一半，但是不知道是第1副、第2副，碰一碰看。哦，第1副哎，第1副差不多。一半左右，40%左右。前面的第2副比较新的状态。之前的汽车工程师设计的2个刹车片磨损的速度呢，往往是不均匀。后来人也学乖了，要换的时候俩都一起换。他们就把那个磨损的相对慢一些的刹车片呢，把它给设计的没有那么宽，就把它设计的窄一点。这样的话，刹车盘也可以做小一点，让它前后呢尽量使用的时候都是均匀的磨损。这个也是降本的一个好方法。哦，有手册，有手册，难得没有单独拿去卖钱。一下都不响，就是那个盒子自己在震嘛。是不是盒子周围我们得拿那个什么绒布、黑胶布，绒布、黑胶布垫一垫。然后你低头往上看看。低头往上看。对，就是你从下往上看一下那个洞里面有什么东西。哦，拍我傻兮兮的样子是吧？没事，你口罩挡住了，看不出来傻。是不是缠太多了？我感觉合不上了。这种挤的感觉就有好的兆头，表示后面很可能没有异响。这整只异响就要整成这种过淫配合，把功能搞大。我坐到主驾驶，关一下车门，验收一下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，劲重一点，有吗？没听见。很安静吗？很好。我觉得这个跟你的那个大众车有点一样，就这个异响消失了，我好像听到别的了。好像听到这个锁销在响是吧？我现在的感觉好像这锁销在响，不能再搞了，再搞的话，交不了车了，这是交不了车了，太经典了。啊！果然这个地方在响，我去！不断的有新冒出来的异响，永远在跟异响作对。这种快乐，只有自己实践过才能体会。